几天接连有女性被奸杀了，而且这些被奸杀的女性当中有舞女、清洁工，还有值夜班的护士，他们的尸体旁边都有哈瓦那雪茄和一只手术刀。你告诉梅金博士，一会儿到我的办公室来一趟。我对梅金博士的异常行为早有耳闻，这段时间发生的女性奸杀案，我怀疑与他有关。那我们该怎么办？你要密切关注梅金博士的动静，要保证他的人身安全。如果他有什么情况，立刻向我报告。哎，去吧。陆董事长，好雅兴啊！你来干什么？我呢也是不想来，但是没办法呀。你弟弟的大喜日子，总得通知我哥哥一声。你们这么快就要结婚了？是啊，感情好自然要结婚。我可比不上你和安妮嫂子，还得先订婚再结婚。好了，我也不多说了，反正父亲那边呢我是指望不上了，但是我希望我结婚的那天你最好给我过来。你自己掂量吧。结婚了，还是和陆浩天？嗯，你不是不爱他吗？找不到一个我爱的，就找一个爱我的人吧。可是陆浩天他……你是想说他人品不好，对吗？可至少，他对我很好。女人，不是迟早要迈出这一步吗？诗瑶。你要真的有什么困难就告诉我，我帮你去跟院长聊聊。不用了，罗娜姐，这是我自己决定的。我结婚的那天你一定要过来，我真的很需要你的祝福。研究进展如何？哎呀，实验已经取得了重大突破了。科学研究成功，并不等于有实用价值。这条定律对我来说不适用。哦，有这样一个故事。一位北海道的农民养牛，牛死，羊死。后来他请教了一位专家，说：“您看我养什么好呢？”您猜专家怎么说？专家说：“那你就去养苍蝇、蚊子好了，这些东西不用饲养不说，繁殖速度还极其快。”我所用的原材料就是这些东西，使用起来很简单，很简单。研究实验到制成细菌炸弹需要多长时间？30天。我记得博士先生不喝酒，可以说从来不喝。新来了两个艺妓，博士先生要不要尝一尝？我不喜欢这样的女人。那就尝试一下酒精。什么？酒精？酒精对于平衡动荡的心灵。
有很好的效果。诗瑶，诗瑶，诗瑶，你别这样行不行啊？上次的话我还没有说完，就请你给我一个机会行不行？我知道，婚姻是人生大事，我不是阻止你结婚。 我只是希望你好好的想一想，迈出这一步，再想迈回来可就难了。我自己的事情，我想得很清楚，谢谢你的关心。你还是多关心一下你的安妮医生吧，我用不着你操心。哎，诗瑶，你现在不要说赌气的话，现在也不是赌气的时候，我只是希望你能好好的想一想，你这么做，这一辈子会幸福吗？ 我自己的事情，我想得很清楚。我要和陆昊天结婚。沈诗瑶，你不要这么作践自己好不好啊？你有什么需要，可以告诉我，我来帮助你。我只是希望你能够好好的冷静地想一想。我的事情用不着你操心。 安妮啊，下班了，我正好去接你呢。刚才那个人是诗瑶。对，是诗瑶，我刚好碰到他，就跟他闲聊了几句。哦，是这样的，那我们去哪儿？随便，你想去哪儿，我陪你。那我们走吧。 诗瑶啊，这次结婚的事情，妈妈让你受委屈了。妈，你别这么想，这事儿也是我心甘情愿的，不光是为了慈善总会，也是为了我自己。妈妈对不起你。 妈妈太自私了，只想到自己，只想到慈善总会，让你承受这本不属于你的责任。是妈妈不好，妈妈答应你，我们不嫁了，就守在妈妈身边。你能原谅妈妈吗？ 妈，我愿意，我真的愿意。慈善总会是您十几年来的心血，不能让它毁于一旦。我的生命是您给的，为了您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 常常教育我们不能为了自己的利益而忘记公益，为了大众要牺牲小我。可是，我真的不想让你做出这么大的牺牲啊，妈。我也没有做出什么牺牲，也许。 就像您所说的那样，昊天，就算他再不是，可是至少对我是百依百顺的。也许这以后，我能使他改邪归正，这对大家，对我，不都是件好事吗？傻孩子，也许吧。随时欢迎你回家。 昊天那个小畜生的结婚请柬你也看到了吧？看到了，可我就是没有想到，他们为什么这么快就结婚呢？
陆深两家结为亲家，我是没有意见的。可是昊天这个小混账，连自己的父母和家人都能够出卖，你说是要嫁给他，那不是害了人家姑娘吗？可是我听说，这次是沈夫人亲自首肯的。是，我现在在想啊，是不是？ 昊天用什么方法要挟了沈夫人？这个小畜生为了达到目的，什么都能够做得出来。那要不这样，我去找沈夫人好好谈一谈，看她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。好，好，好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更何况是要是咱们看着长大的，那就像我的半个女儿啊！哎呀，我何尝不想要这样的儿媳妇？ 可是我不能看着他往火坑里头跳。我知道了，你放心吧，我尽快找沈夫人谈。你一定要告诉沈夫人，他有什么难处尽管讲，咱们一定会帮他，就是不能让昊天这个混账得逞。我明白了。 我命令你们，立刻放我出去！阁下，圣臣众多命令，晚上不允许你出去。如果我们放你出去的话，我们就将天公谢罪，天阁下原谅。混蛋！我要杀了你们！我要杀了你们！阁下，老师，老师。 老师，别怕，我不怕，别怕，我不怕，别怕啊！沈会长，您的请柬我们已经收到了，不是我们做长辈的反对，只是希望世尧和您在慎重的好好考虑一下。连您也不相信您自己的儿子啊？不是我不相信他，而是昊天实在是干了太多伤天害理的事情，弄得我们没有办法再相信他。 世尧是您亲生的女儿，您也为我们陆家做了很多的事。说实话，我不忍心看到世尧就这么嫁给昊天了。可是，我觉得昊天对我们世尧是真心的。你想想，做父母的，谁不希望自己的女儿能够找到一个真心疼她的丈夫啊？我认为，昊天能够做到。 再说了，我是看着昊天长大的，也许你们对他有些误解。昊天是我带大的，他的性格我最了解。什么事情都争强好胜，不达目的，是不会罢休的。哎，沈会长，总之我今天来。 就是希望世尧和您能够再好好的、慎重的考虑一下这件事情。怎么可能呢？请帖我们都发出去了，总不能又再去把它收回来吧？痛哭个巴桑！痛哭个巴桑！痛哭个巴桑！为什么晚上不允许我出去啊？ 抱歉，我走错门了，对不起。沈会长，那没什么事情，我就先告辞了。陆太太。 你似乎走不了了，你什么意思？我相信你刚才已经知道了我的秘密，所以你必须得留下来。你的秘密？我能知道你什么秘密？刚才那个日本人。哦，
他不是说，他走错门了吗？沈夫人为什么会有如此大的变化？我实在不明白。陆太太，你心里清楚得很，又何必再装呢？我只是好奇。 陆太太一向是一个辛劳持家的好太太，反应为什么会如此迅速？托库卡瓦萨，他刚才是这么说的吧？那你的真实名字叫德川。我久仰大名。 没想到，我们在暗中交手了这么多回，却不知道对方的真实身份。原来如此，原来你就是老猫，我竟然一直把你当作是一个中国的普通妇女。啊，我还真是犯了个大错。 德川先生能在上海潜伏这么多年而不被发现，绝非等闲之辈。佩服，还是被你发现了。百密一疏啊，不过还好，局势还在我的掌控之中。陆太太，你要留下来，永远的留下来。 是吗？那可不一定。让开！这儿不能进去。让他进来吧。这是死者的家属。好人，太可怕了。 太可怕了！石瑶，先陪你安妮姐出去吧。哦，安妮姐，我们先出去吧。你先去吧，安妮，快去吧。安督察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青衣怎么被害死了？具体的情况，我们正在向沈夫人了解。让开，你看看。陆太太今天来找我。 是关于昊天和石瑶结婚的事情，他对他们两个结婚有点意见，让我考虑考虑。我说，请帖都发出去了，总不能够让人家都退回来吧？再说，他们年轻人的事情，应该由他们年轻人自己决定。陆太太有点不高兴，可是她看我态度坚决，所以就走了。陆太太在你办公室隔壁的房间被害。 节哀顺变吧。啊，哦，啊，安督察，请你无论如何替我缉拿到真凶。放心吧，我们会马上封锁消息。这件事情，在凶手没有抓到之前，不得让外界知道。沈院长，也请你对这件事情保密。啊，没问题。嗯。 您坐好。沈伯母，这件事情对我们打击太大了，我请求您先别告诉我父亲，等合适的机会，我再跟他说吧。
放心吧，我知道我该怎么做。谢谢你，沈波。节哀顺变。说什么？老猫死了？刚刚得到消息，在慈济医院。什么人干的？是日本人吗？不知道，我们的人一直监视他到慈济医院，他就再也没出来。后来得到消息，他被人杀了。老猫这一死，对我们的损失太大了。你一定要弄清楚到底是谁干的。如果是日本人干的，他们是否已经掌握了我们的动向？这一点你都要查清楚。是，长官。你说什么？你怀疑是沈夫人或者沈世尧干的？对。哎呀，说说你的想法。案发现场的情况非常明显，地板上那个三点水，还有兔宝盖，就是秦乙亲手写的。他只是想向别人传达某种信息。所以你怀疑是沈夫人或者沈世尧？没错，而且呢，这沈夫人的嫌疑绝对要比沈世尧大，因为案发现场就在沈夫人的办公室隔壁啊。通过对王雅琴死亡现场的尸体检验来看，她的脖子是被拧断的，这种手法只有经过专门训练的人才能使人立即毙命。但是王雅琴并没有立即死亡，而且死亡前还能留下这个字符，说明杀害王雅琴的很可能是个女性。如果是沈夫人干的，那她杀秦姨的原因是什么呀？她总得有个目的吧？况且他们俩平时关系一直都很好的呀。对，这也正是我百思不得其解的地方。沈夫人和沈世尧的确好像是没有什么杀人动机，不过我想了想，有一种情况可以解释。怎么解释？就是秦姨的死可能纯属一个意外，她可能无意中发现了沈夫人或者沈世尧的某种秘密，而这个秘密是他们不想让外人知道的，所以他们才被迫下了毒手。秦姨的死不是他们提前计划好的，而是一次突发性事件。即使怀疑沈夫人或者沈世尧与此案有关，但是在我们没有拿到确凿的证据之前，我们也无法指证谁是真正的凶手。现在看来，只有一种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引蛇出洞，让这个幕后真凶自己现出原形来。梅金就是个冒失鬼，他今天差一点暴露了我的身份。是珊珊看管不力，还请阁下责罚。这个跟你没关系，都是梅金这个家伙惹的祸。幸亏我看出了王雅琴对我的怀疑，如果让他跑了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嘿，哎，不过我还是有点担心。陆浩然蹲在那里观察了半天，我担心他已经看出了其中的破绽。什么？你不是跟那个巡警督察关系不错吗？是的，阁下，我跟他是生死之交。嗯，这样，你去跟他接触一下，摸摸他的底。如果他已经知道了什么，我就必须采取行动。嘿。安督察啊，来。啊，很长时间没有跟安督察一起吃饭了。上山我深深想念。上山阁下邀请，在下必当自来呀。都坐。最近听说安督察公务繁忙，好像是一起杀人案。哦，阁下怎么会知道？我听说事情发生在慈济医院，而且死者是陆荣轩的太太。
上山阁下连这个都知道，这是消息灵通啊。我自然有我的渠道。啊，对了，你们把消息封锁了，难道凶手还没有找到吗？啊，对，的确还没有抓到。不过，不过什么？不过过不了几日，便可水落石出。啊？是吗？阁下与我是生死之交，这些事情告诉你倒也无妨。我听说陆太太手里其实是有把勃朗宁的，可是一直没有找到。这几天，陆太太的尸体存放在慈济医院，就是专门等着请人检查陆太太身上有没有硝烟反应。如果有，就说明她当天开过枪。我就顺着这把枪的线索找下去，凶手不就自然而然地出现了吗？可是，即便找到了枪，人海茫茫的，凶手去哪里找呢？其实现在已经锁定了两个人，只是还不确定。哪两个人？慈济医院的院长沈夫人和她的女儿沈诗瑶。沈会长，这怎么可能？现场的地板上有一个符号，这个符号是陆太太亲手写的，所以肯定是他们俩。安督察，当时你为什么不把他们抓起来？我也只是推测，没有实际的证据。沈夫人的能耐你是知道的，在你宪兵大队都能全身而退的人，我一个小小的督察，没有真凭实据敢抓人吗？是啊，当时释放沈会长，那是上面最高司令部下的命令，我也是没有办法。沈会长这个人背景深得很，所以我现在按兵不动，就等着专家过来检查陆太太的尸体上有没有硝烟反应，我再顺着这条线索往下找。安仲夏真的是这么说的？是的。这个人果然厉害，竟然识破了我的障眼法。阁下上次不是说陆浩然也蹲下来看过吗？会不会是陆浩然告诉安仲夏的？这个已经不是重要的问题了，重要的是不能让安仲夏再继续追查下去了。这个案子必须尽快了结，以免节外生枝。嗨，你在大华的保卫人员不是人手不够吗？你就暂时把安仲夏和他那帮巡捕房的人派到大华船厂去吧。即便是这样，以安仲夏的性格，属下恐怕他还会继续追查下去。你说的对，这样，你照我说的办。我在医院里待得好好的，干嘛非让我回家不可啊？是秦姨让我把您接回来的，说在家里啊比医院更舒服一点。哎，你秦姨干什么去了？我怎么没看到她？她去南京了，说办点事儿就回来。哎呀，这兵荒马乱的时候，有什么要紧的事非得这个时候去啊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，她打电话也没有说其他的。哎，爸。嗯。其实你回来的挺好的，我们在家里照顾您特别方便。是啊。那个小畜生呢？昊天啊，昊天他已经搬出去住了。安伯，怎么样，上钩了吗？现在还不知道。萧瘸子和上山伯爷那边我已经放出风去了，结果很难预测。
您说浩然这个计划能成功吗？既然目标已经确定在沈夫人和她女儿身上，如果是他们俩其中的一个，我放出去的风应该会有反应。凶手要是不上套怎么办？那就再想办法。太君您请。哎，太君请。请坐。安督察坐。好，这次大化船厂的保卫工作十分重要，所以我们日本宪兵队来请你们巡捕房的人帮助，不容有失，还请二位鼎力协助。没有问题。上上太君，只要有我萧瘸子在，就是一只苍蝇也别想飞进去。有戏。坐。嘿。大花船厂的工程图纸已经丢失，这里面肯定另有隐情。我们怀疑是共产党的地下组织对江南号货轮发生了兴趣，所以才请二位过来增加人手。一艘货船，共产党的地下分子会对他动手吗？肯定会。安督察，你带人在船厂的北部设卡，肖队长，你带人在船厂的南部加强巡逻。嘿，如果发现可疑的人，格杀勿论。嘿，是。船坞周围，我会再派一个中队前来支援，由我亲自负责。这次行动，谁也不准走漏风声。从现在开始，不许有人离开工作岗位。不许有人向外界打电话，一经发现，以通共罪论处。好了，大家分头行动吧。安督察，有什么为难之处吗？是啊，我手头的案子也没完全的了结，突然调这么多的警力，我怕维持治安的警力不够啊。这个没有关系，维持治安就先由宪兵队接手啊。大华船厂的保卫工作也只是暂时的，等船一修好，你立刻就可以回去了，不会耽误太多时间。你手上的案子以后再办也没有关系啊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安督察，上山我一直期望着再跟安督察并肩作战。不，起来。安督察，你有什么吩咐？交代你一个秘密任务，这两天到慈济医院太平间蹲守，我怀疑肯定会有人对陆太太的尸体动手脚，一旦发现立即逮捕。那个人的手里肯定会有一把手枪，你们要小心啊。去太平间当巡警的还怕吗？我告诉你，现在活人比死人更可怕。这是一次秘密行动，只有你和小李两个人参与，任何人不能知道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，抓到人之后我必有重赏。是。去吧。听妈妈的，你必须拿着，
拿着妈妈才放心。可是，我不会用它呀。这很简单，只要扣扳机就行了。它十分小巧，放在皮包里也看不出来。哎呀，陆太太遇害，这是我们谁也不愿意见到的事情。可是事情既然已经发生了，我们就得去面对。希望他们能早日找到凶手，让陆太太死得瞑目。可是为什么会在我们医院发生这种意外呢？所以陆太太死了之后，我忽然警觉了。现在世道太乱，像我们慈济医院这样的地方都能发生杀人案件，这实在是太可怕了。所以我们必须得保护自己。这是我托人从外面弄来的，你留在身边防身吧。万一遇到什么，也可以派上用场。拿着吧，报个平安。你可是妈妈唯一的女儿啊。嗯，现在我们已经联系不上安博了，估计在江南号被修好之前，我们是见不到他了。那秦毅的案子怎么办？现在只有等消息了。即便是我在大华船厂，也接近不了这个一号船坞。既然安博在里面，我看我们索性还是把江南号给炸了算了。啊，哎，反正我们手上有地图，而且安博在里面还可以给我们当内应。现在暂时还不行。安博被安排到船坞的具体什么位置，我们现在也不清楚。哎，再说了，炸江南号这么大的事情，如果没有安博在怎么行？我们必须一起商量。如果贸然行动，出来的后果是无法控制的。那我们现在干什么？秦毅的凶手抓不着，江南号又不能炸，我们就这么干坐着，干等着。现在的等待也是一种策略，我们需要的就是这种时机。安仲夏那帮手下都安排去保护江南号了，已经按照您的吩咐把他们全部安排到大华船厂了。嗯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进行下一步计划。嗨，我已经派人秘密潜入，只要发现就可以动手了。嗯，很好，上山君，你可是越来越具有一个统帅的素质了。多谢阁下夸奖。八号床的那个病人38度烧还没有退，你去看看。嗯。哦。喂，你好，慈济医院。诗瑶，什么话都不要说，赶快去太平间，浩然在那儿等你，立刻过去，他有重要的事情和你说，不要告诉任何人。哦。有事吗？哦，没事儿，我妈叫我，我去去就回。好的。晚上可够冷的，安督察让我们坚持到什么时候啊？快了，安督察说这几天就有人能来了。安督察不会估计错了吧？这么晚了还有谁来呀？放心吧，安督察没说过错。有人来了。说了，沈小姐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
你们凭什么抓我？你们放开我！凭什么抓你？哼！你问你自己啊！这么晚了到这里来，不是对尸体做手脚，还能干什么啊？我没有。你没有？那这个是什么？这是我防身用的。这么巧，我们抓的就是拿枪的人。什么都别说了，还是到巡捕房说吧。走。你们别抓我！走，放开我！你们凭什么抓我？我没有选择。有些承诺必须永远，感谢你陪在我身边，黑暗中让我看见远方的光，照进了家园。勇敢的向前往，不要再悲伤，绝望，挺起那受伤的胸膛，在困境中更要变得